免早起免排队，黄昏市场也有生鱼片，请帮我们订阅按赞开启小铃铛，还有顺手点广告哦，金多虾。本系列影片每份生鱼片都是200元，便于大家做参考比较，有些东西不是越早去买就越新鲜，像生鱼片这种东西就是一个例子，因为要经过冷冻杀寄生虫的过程，所以只要保存的优良，其实红文市场也可以买到很不错的生鱼片。今天带大家来到那个台中北区的北平路黄昏市场，那这个地方是我个人蛮常下午去捕获的地方。好，那这一家黄昏市场里面也有两家卖寿司的店，都有卖生鱼片。好，那就是你如果从那个梅川这个地方的路口走进去哦，走一段路，首先会遇到的是这家碧莲平价寿司东港生鱼片。那这一家店，我是最近才开始跟他买，因为之前跟他买了一次那个红干啊，超级新鲜又好吃。那今天到店里面看，没有看到红干的，卖完了还是没有进。那没关系哈，那其他那个鱼货看起来也是不错的。那其实今年是非常适合吃尾鱼的一年哈，因为今年的那个黑尾鱼听说是大分嘛，好，所以现在市面上会出现的尾鱼几乎都是黑尾。再来这个是海狸哈，海雷啊，啊这个产地就是在我们台湾的澎湖，哦澎湖那边相当有名的。然后它这个鱼吃起来的口感哦，就是肉质相当的爽脆啦，哦，然后肉质也很香。接着这一家在碧莲的后面就是小丸子寿司，然后这一家也是我以前比较常买的一家店。那大家可以看哦，今年的尾真的都是黑尾，真的都相当的漂亮。那这家黄昏市场就是只有两家卖寿司的店有卖生鱼片，所以今天就花了各花200块，然后切了各切一份回来给大家做参考。哦，那首先这一家是冲的，那因为以前我自己去买的话哈，因为很近，我都不会跟他们要冰块。那今天就用请老板做正常版的给大家看，然后他就是会给你冰块，哦，然后萝卜丝，然后 wasabi， 那我今天没有跟他要酱油，哦，他就是 wasabi 是自己拌的。然后另外这盒是小丸子寿司的生鱼片，哦，啊一样给你冰块，哦。那它的酱油啊跟芥末酱是我们一般看到的小包装。那我们现在看的就是寿司风的那个生鱼片哦，啊，这今天切的是海狸跟黑尾鱼，然后它200块是10片，哦，那都切得蛮厚的，大家自己看影片就可以看得出来。然后这鱼有相当的新鲜。然后再来我们是看小丸子寿司的生鱼片，那一样是切200块啊，不过因为那个鱼种的关系，那我这边是切那个尾鱼加旗鱼，所以小丸子的片数会稍微比较多一点，哦，满满的一大盒，哦，然后算算看哦，你看有一共有15片。啊，这是切到的旗鱼哦，品质相当的好哦，然后看起来就是非常的晶莹剔透，然后表面光泽，然后这个黑尾鱼也是，哦，你看这样切200块，综合就8片。然后说真的，黄昏市场也可以买到这么品质好又价格实惠的生鱼片，
真的不用一大早跑去群聚加排队。